把小说里面原本很多黑暗的情节都改变了，像是原本在小说里面 Fiyero 从学校离开之后，他其实是已经有3个小孩了，他才跟 Elphaba 有外遇，所以 Elphaba 是小三 ，Elphaba 还怀了他的孩子，然后还生了下来。欢迎来到800研究室，大家好，我是 John， 我是 Sherry。魔法坏女巫第2集已经上映了，不知道大家看了没？今天这部影片呢，我们还没有要做细节彩蛋，因为那个太难了，那会花比较多时间，所以我们今天只是很快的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魔法坏女巫它背后的故事跟想要传达的意义，为什么是这么经典的一个东西呢？为什么大家那么喜欢呢？其实我身边有很多朋友，他就说我看不懂。看完我们这支影片之后，你再回去看那部电影，会不会更有味道？那要理解魔法坏女巫为什么这么受欢迎呢？我们要先来探讨一下，就是它这个故事的创作过程。那要介绍魔法坏女巫呢，就要先从《绿野仙踪》开始。那《绿野仙踪》呢，就是一本在1900年就已经创出来的童话故事，到现在已经超过大概125年左右了。给那些不知道《绿野仙踪》故事的朋友，我们先解释一下，它其实是一个童话故事。陶乐斯一个小女孩住在 Kansas。他带着他的小狗，然后被龙卷风卷到了另外一个奇妙的世界，叫做 Oz。房子意外压死了东方坏女巫，北方好女巫拿了银鞋给陶乐斯，然后在那边他想要回家，他不知道怎么回家。在路上他就碰到稻草人、铁袭人还有狮子。稻草人他想要大脑，铁袭人他想要心脏，然后狮子想要勇气。如果我们去找奥兹大法师的话，他就可以把我们的愿望实现。最后终于找到大法师的时候，大法师就跟他说，要先打败西方坏女巫，也就是这一次电影的主角 Elphaba。过程中，西方坏女巫不小心被水桶的水给泼到，然后她就融化了。回去找大巫师的时候，发现她其实只是一个普通人。大巫师说：“你们要的东西，在我的眼里，你们其实已经都有了。”就叫他们去找南方女巫 Glinda。Glinda 告诉陶乐斯，只要敲3下鞋跟念咒语就可以回家啦。回家后，故事就结束了。你不觉得这个童话故事蛮有趣的，有点像我们的《西游记》吗？唐三藏带着一只动物，然后中间找到了3个伙伴，一起去西边取经。那我们刚刚提到这个125年前的童话故事嘛，它的作者呢是美国的作家，叫做 L. Frank Baum。那时候在美国出版的时候，大家都非常喜欢这个故事，所以他就陆陆续续出了大概14本奥兹王国的故事。然后他过世之后呢，其他的作家也有写了很多衍生作品。那被视为正史的有3个系统，第一个是 Famous 40，然后再来是 Sovereign 60，还有 Supreme 75。光是正史就已经有75本故事，而且还不包括其他改编的作品哦。但一开始也只有欧美国家知道这个故事，然后后来变成世界知名作品的原因呢，其实是因为在1939年的时候，它这个故事就有被当时最有钱的电影制作公司 MGM， 就是米高梅看上了。所以呢，他们就把它改编成歌舞电影，叫做《绿野仙踪》。那里面的 Over the Rainbow， 大家应该有听过吧？它就是得了奥斯卡最佳原创歌曲奖。那当时只有16岁的 Judy Garland 唱了这首歌之后就爆红，但是因为她太小就爆红了嘛，所以她就被米高梅他们当成摇钱树在压榨，就是逼她控制体重啊，还有什么提神啊、助眠等等的药，就是一直乱吃。反正就是开启了之后她非常悲剧的人生。那如果你想要了解这个 Judy 发生什么事的话，你们可以去看2019年的传记电影，叫做《朱棣》，很好看。那《绿野仙踪》跟魔法坏女巫到底有什么关系呢？《绿野仙踪》算是魔法坏女巫的背景故事，但是魔法坏女巫在写的是《绿野仙踪》的背景故事。这是 rap 吗？That's a good question. 那这个故事的由来呢，是1995年美国作家 Gregory Maguire 他用了另外一个角度改写了这部作品，然后就写出了魔法坏女巫。那他其实是把一个儿童童话故事改编成大人会想要看的小说，主要是以西方坏女巫 Elphaba Thorpe 为主角，重新诠释了这个故事。那也让大家知道说，哦，原来这个坏女巫她其实并不坏。反正这个创新的故事、创新的角度，就让这本小说变成了畅销小说。音乐作曲家 Stephen Schwartz 很快就看上了这个故事，但他去接洽的时候，发现作家 Gregory Maguire 已经把版权卖给了环球，想要直接拍成电影。但是在计划进行中的时候 ，Stephen Schwartz 就非常积极的联系这个作者，希望作者可以把这个剧本给他变成音乐剧。那因为电影非常的复杂，有很多版权，然后很多电影其实就是在制作中就有人在制作中。那因为版权还是在环球手上，所以他们全部竟然都同意，然后联合起来一起做出了这个合家观赏的音乐剧。You're gonna be popular.
所以那个时候电影是暂时取消，但后来就蛮明显又出现了。我觉得环球超聪明的，就是说，那你先去试试看，你成功了，反正版权在我身上，我还是可以拍成电影。对，音乐剧 OK 红了之后，我们再翻成对对对，我只要找 Ariana Grande 就好了。当然要改编成音乐剧不是那么简单，而且还要合家观赏。所以作曲家呢，把小说里面原本有的很多黑暗的情节都改编了，像是原本在小说里面 Fiyero 从学校离开之后，后来他其实是已经有3个小孩了，他才跟 Elphaba 有外遇。所以 Elphaba 是小3，然后重点是 Elphaba 还怀了他的孩子，然后还生了下来，就跟最近发生在小曼身上的故事一样黑暗哦。不好意思，请问这边是雪莉侦探社吗？哦，是，请问你有什么案件委托吗？最近我老公他都不太回家，而且每次回家之后，我都发现他的内裤都不见，不知道他外面是不是有别人。我看你是找对人了，为了防止世界被破坏，为了守护人类的和平，就单体嘞，帮我破案比较实际。好的，那你在家里有没有什么证据呢？其实我有偷偷在家里放监视器，但是一切看起来都很正常啊。查到什么了吗？我看到他正在查饭店机票。饭店机票？他没有跟我说过他要出国啊，他是要跟谁去啊？我来查查看他的信用卡有没有可疑记录。糟糕，我登不进去了。完了，我知道了，看来他是开了鼎鼎大名的 Surfshark VPN 啊。什么？你们怎么知道？因为 Surfshark VPN 在世界各地有4500个伺服器，可以随时改变你的 IP 位置，还可以抵挡病毒跟骇客。啊！只要一键开启，我们就没有办法追查到他们的任何资讯。而且 Surfshark 还有一个很大的优势，就是可以比价各国的饭店跟机票，用最划算的价格出国旅游，住到 CP 值最高的饭店啊！除了这个之外 ，Surfshark 还有个新功能，那就是诈骗信件检查器，可以在收到信件的第一时间检查邮件是否为钓鱼信件，守护你的安全与钱钱呐。而且，如果他之前有看到我们的影片，就会知道。输入折扣码 Tipper 或者输入连结 surfshark.com/Tipper， 还额外享有4个月的使用时间哦。你老公可真是精打细算啊！居然是这样子，那为什么他要瞒着我做这些事啊？我是建议你再观察看看啦，有什么消息你再跟我讲就好了。嗯，好，我知道了。酷宝贝回来啦！老公，你老实说，你是不是有事情瞒着我？酷，这都被你发现了。既然这都藏不住，来，这个奥地利机票，就来庆祝我们7天结婚纪念日吧。哈，你也太用心了吧！没想到你还记得。那当然啦，宝贝的事可是记得清清楚楚呢。我突然想到 Surfshark 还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它不是一个账号不限制任何人可以无限使用吗？那我们刚刚查到的使用者不是小曼的老公。对耶，那该不会他是跟小三一起共用账号吧？痴心的人等待你来安排。而且他们运用了很多1939年电影的元素，感受得到很多的呼应。像刚刚有提到 Over the Rainbow 超红，对不对？可是我们在电影里面没有看到，但是我们看到了什么？彩虹。对，我们在远方看到了彩虹。1939年，当 Dorothy 要回到原本的世界的时候，她其实是鞋子踢3下，然后她的咒语是 There's no place like home。然后这在 Wicked 的音乐剧里面就变成了一首歌。There's no place like。接着，在2003年，音乐剧终于出现了。那出现之后呢，大受好评。我还记得那一年，因为那一年我高中毕业，全部人都在 Wicked。真的假的？对啊，因为我那时候离纽约很近啊，我住在隔壁州啊。我那时候高中毕业的那一年，那一次的万圣节，全部人都要穿成像就是女巫，然后全部都要绿色。那大受好评之后，你知道到目前为止，以百老汇音乐剧来说，第1名是狮子王，然后第2名是 Wicked， 第3名才是歌剧魅影。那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一开始在音乐剧里面饰演 Elphaba 的那个坏女巫，你知道她是谁吗？你一定有听过她唱歌，她就是 Elsa 的配音员。所以她是先唱百老汇音乐剧，然后红了以后，然后他们就让她说：“这个人好厉害哦，肺活量好大。” Elsa 对，然后又红了。那饰演好女巫的是 Kristen Chenoweth，Idina Menzel 跟 Kristen Chenoweth 都有在《魔法坏女巫》第1集里面客串。
那这次电影版的《魔法坏女巫》主要就是改编自音乐剧，基本上剧情的安排还有进展都跟音乐剧差不多。所以刚好提到小说的重点呢，其实想要传达的是社会的压迫。那音乐剧虽然也有稍微暗示这一块，但是它主要想要传达的比较是友情的可贵，我们可以改变命运，跟给大家希望，不要放弃。我觉得他想要表达的东西也是有被观众接受到，所以才会这么的好评。They're coming for you. 这个故事会那么吸引的一个重点，其实是因为它改编的非常好。大家都已经知道的经典故事，用另外一个角度去探讨这个故事，颠覆大家的认知。他在改编的时候，竟然完全没有破坏到原本的故事。陶乐斯经历的所有事情，他的观点，他看到的一切，都还是都 OK， 完全没有破坏的情况下，他跟你讲了另外一个角度，对，然后让你看到一个新的故事，这个很厉害。黑魔女就比较有破绽，因为黑魔女改编的也是很好，他跟原本故事就有出入。So. 黑魔女是她就变好人，但是她没有解释她在那个睡美人里面为什么会被认为是黑龙对啊 Poor thing. 另外一个看点呢，就是这个音乐剧它是2003年的时候推出的，是2个女生哦。这整个故事因为男生好像真的不太重要，2个女主角，然后她们的感情故事很前卫，很厉害，算是很稀有。在那之前，像唯一有女主角的电影可能就是《异形》。那另外呢，大家也看到女主角的遭遇，像是她被欺负、被孤立、被误解，这些情感其实很容易产生共鸣。受欢迎的人通常就这么少，对，不受欢迎的人很多。这些共鸣就让大家非常喜欢这个故事。And I've had so many friends. 但是呢，其实这个故事厉害的不止这样，因为它其实背后藏了就是很多隐藏的意义。像它第一个想要传达意义，就是要符合社会的现象，就是像我们成长中会碰到的样子嘛，就是男生就应该要干嘛，女生就应该要干嘛。然后从一开始看到我们的外表，就是被大家放上标签这样子，大家会只看你外表，然后根本不认识你，然后就对你做评论。像魔法坏女巫的服装设计师，他就有解释说，他其实从很多小细节就有在暗示这些事情，像是为什么黑色就一定是坏人，为什么粉红色就是好人。Alphaba 就是从头到尾都对人不坏啊，他也没做坏事。再来就是肤色跟长相问题，你看长得可怕就是坏人吗？难道长得好看就是好人吗？我长得好看，我也不一定是好人啊，没有到很好人。反正这个故事就是要我们去探讨这一点，说就是我们看到的外表，你不能凭我们的外表去判断这个人到底是好是坏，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故事。因为我们现在网络化的社会，大家每天其实都是在看社区网络，那我们看到的东西都是非常表面的，谁说了什么，谁看起来像什么样子，然后跟真实其实是没有关的。然后大家都在自己的小圈圈里面，一直在看自己舒适圈里面的一些资讯，对，然后两极化越来越严重。到底什么是好，到底什么是坏，我们真的知道吗？你又不是当事人，我们真的有去理解，试着去认识这个人吗？那说到这里呢，其实就是到下一个，也是这部电影想要传达的东西——政治媒体的操控。超明显。那我们在电影里面有看到大巫师还有莫里贝尔夫人都利用媒体来控制人民，你是好人还是你是坏人，都跟你无关，全部都是被政治跟媒体塑造出来的。像是他们把 Alphaba 塑造成坏女巫，把 Glinda 塑造成好女巫，把动物们说成是坏的，他们不应该讲话。那电影第2集，大巫师有唱到一句歌词，我非常喜欢，他就说：“真相不过只是大家相信的故事而已，真相已经不重要了，大家相信什么才重要。”当 Alphaba 说你可以跟大家解释，大巫师有说，虽然带风向的是他们自己，但是他也不能帮忙解释，因为每个人只相信自己选择要相信的东西。你跟他讲的真相，但那个真相在他们的耳里也都是谎言，因为那个真相可能会颠覆他们一直以来的认知。那没有人想要当坏人，对不对？我不可能就是一直骂这个人，结果某一天发现他是好人，就代表我之前都是错的啦。大众不是这样想的，因为他们没有人想要当坏人。这个其实就是最可怕的东西，因为人们宁愿去相信那些假的资讯，也不愿意承认自己会错。现在很多人就是这样，超多啦。他说现在是一个猎女巫的时代，历史又重来了。烧毁。那另外呢，大巫师还有提到我们这个世界一个非常残酷的真相，就是历史。大家应该知道，历史是留下来的人决定谁对谁错的嘛，因为这是代表善跟恶没有一个绝对，都只是观点而已。世界上没有那么多的坏人，但是有超多因为被贴标签而成为的坏人。我相信大家现在应该都很有感，无感的人就代表你是在贴标签的人。因为我觉得明智的人其实很多，只是他不会留言。聪明的人看得懂我们在说什么话的人其实蛮多的。我们想要传达其实就是不要那么快的动手，先冷静一下，看看人家为什么会说这句话，为什么会
这样子说这个人，然后跟这个人真的做了什么事情，然后背后的利益到底是什么？其实真相不是大家在说什么，或是大家说他什么，而是他真的做了什么。那真的不知道的话，我们其实也不用太管。那不要管太多啊。对啊，像就这样的频道，很多人都会说哦，最近心情不好，因为看新闻媒体干嘛，谁又被诈骗，谁又干嘛干嘛嘛，看得很烦躁。但是为什么要烦躁呢？那都是他们。反正总结一下，每一件事情都不要太快下定论，因为每一件事情换一个角度，故事又完全不一样了。魔法坏女巫其实就是在传达这件事，这是对一些集权、洗脑、政治宣传或是集体意识的一个挑战。另外一个背后想要传达意义呢，就是大巫师跟莫里贝尔夫人他们要掌权嘛，所以他们就特别挑一些比较难反抗的对象。因为没有比共同敌人更容易拉拢人的，但是没有想到 Elphaba 出现之后呢，反而让他们更方便的做到操控大众这件事情。Elphaba 超衰的，因为他就是有具备各种很容易被针对的特质。因为社会更喜欢简单的故事，而不是真实的复杂。所以你看，像绿皮肤就被说是坏嘛，不合群就是坏嘛，长得可怕就是坏嘛，不管他做什么都可以被说是坏。在 Elphaba 死之后，整个世界都只记得说，哇，邪恶女巫就是被水打败的。但是真正他的动机啊，他的痛苦什么的，全部都消失在这个故事里面，没有任何人想知道这件事情。那大家只想要做好人，对他们就是耶，我们消灭了坏女巫了，太棒了，我们好棒。结果根本不知道他根本就是一个好人。大家都觉得猎了一个女巫自己都是好事，那个女巫到底是不是真的女巫，没有人在意。下一个，那刚刚有提到一开始为什么大巫师他们要针对动物呢？其实是因为当初大巫师来，他也不是这个国度的人，当时他就需要塑造一个敌人，这样子大家才会听他。所以跟刚刚 Sherry 讲那个一样，有共同敌人的时候，大家比较好跟他一起合作，拉拢其他人。And you gotta give the people what they want. 为什么动物被抓了以后不能讲话呢？表面上面我们看到，其实是因为他们被歧视，他们被霸凌很久，所以会说不出话来，或者害怕到不能说话。那比较深层一点的认知呢，动物们它们代表着知识跟理性，所以大巫师只要铲除这些动物，就可以维持他的谎言。因为有权力的人比较难动，他们先禁止动物学生，然后再慢慢的把知识分子全部关起来，对，铲除掉。这其实是在某些集权的地方可以看到的做法。那些动物也不是真的不能说话，只是他们害怕说话。所以像那个猴子后来是会说话的，他们只是被训练成那个样子。在社会中，很多人一旦被封杀或是被贴上标签的时候，即便他们想要说话，也没有人会听。他其实是在暗示这个，太残酷，他们就会像动物一样惨。那下一个想要传递的是呢，就是在说，就算你的外貌跟性格不同，你也是值得被爱的。像 Elphaba 他的绿色皮肤嘛，他就是代表那些跟别人不一样，然后不符合社会主流标准的人。所以其实对于很多外貌焦虑啊，或是一些弱势族群，有巨大的象征意义。还有 LGBTQ+，就是被歧视、被封杀、被不认同、被拒绝。那这部电影也是刚刚讲说你是值得被爱的，而且这个故事有很多台词跟歌词，其实都是有在传达，就是大家都值得被爱。像是 Defying Gravity 这首歌，它里面就有唱到，每个人都有值得拥有展翅的机会，即使我独自飞行，至少能飞得自由自在，传话给那些想要把我弄垮的人们，我此刻释放的讯息。告诉他们，我以何等的姿态反抗重力，我要持续高飞反抗重力。然后格琳达也有跟 Elphaba 说 ，Elphaba 你真的很好，只是这个世界看不见。所以最后 Fiyero 王子跟 Elphaba 相爱的设定就变成非常重要，因为其实他真的是值得被爱的。就算王子就是长得很帅，他看起来应该是要跟很漂亮的人在一起，但是他还是喜欢长得不被大家接受的 Elphaba。反正格琳达最后知道之后，他也是祝福他们两个，然后就是泪奔，超可爱。他说你值得被爱，然后就泪奔。对啊。那最后呢，就要带到 Elphaba 跟格琳达的友情了。最喜欢他们友情这一块，因为他们两个人就是出身不同，然后个性也不同，甚至还一度看不顺眼。但是没有想到他们就是变成非常重要的好朋友，然后一起成长，看了非常感人，就跟 Wednesday 跟狼女一样。对，我很喜欢他们这一块友情的故事，因为你看，像格琳达就是从一开始的非常肤浅嘛，然后到现在变得比较成熟，更有同理心。Elphaba 就是从一个孤单的人，到现在可以接受被爱跟被理解。因为他一开始他一直都觉得自己不应该被爱，自己不一样。但后来他真的接受了，所以大家真的大家都值得被爱。不要人家跟你说什么哦，你很好啊，就说你是真心的，不要这样了。对，我们祝福你就接受。
但我觉得他友情这一块，你要第一集跟第二集一起看，你才会更有感触。如果有那个马拉松就去报，好不好？那另外呢，第二集最后的歌曲有一首歌叫 For Good 嘛，它就是传递了整个剧情的重点。歌词就是在说，有句话是这么说的：有的人来到这个世界是有道理的，是为了让我们学会必然，进入他们的引导，我们才得以成长茁壮。若虚心接受点滴恩情，我们也会涌泉以报。虽然我不晓得这一段话是真还是假，但我之所以可以活到今天，都多亏有你。因为认识了你，我才能够变成更好的人。要遇到这种人真的好难，很难很难。I hope you're happy now that you're choosing this. 还是想要想一下 defying gravity。那反抗重力是什么意思呢？因为重力是所有地方都有的东西，然后大家都一样，它代表着社会标准。所以当你反抗社会标准的时候，你其实就是在反重力，你在 defying gravity。不要活在别人的期望里，不要害怕做自己，选择自己的人生，即便全世界都不同意。那这首歌比较适合第一集，因为那一集是 Alphaba 真的找到自己，然后做自己，觉得自己可以变成自己想要变成的样子。而第二集呢，有点不一样了，反而变成了社会的现实，跟在社会中你要怎么在做自己，但是又不会被社会影响，因为社会其实就是要操控我们。那要怎么样在这里面达到自己想要达到的目的？所以第一集这一首歌的歌词有说，我是无限的，我可以做到任何事情，因为他那时候刚找到自信。但第二集他有说出这一段台词，然后有唱出这个歌词。从 unlimited 变成 I am limited。哦，对，因为第二集比较是他发现社会就是这样，就是这样，他必须要认清事实。他把权力交给了 Glinda， 希望 Glinda 可以代替他去影响这个世界，因为让更适合的人去做这个事情。好感人。对啊，他不是靠自己完成这个使命，而是靠他相信的人去完成这些使命。我觉得这个也很重要，因为很多时候，在我们寻找自己或者在成长过程中，我们会觉得所有东西都要靠自己。一个社会能够运作，一个团体能够运作，或是一个组织，你真的还是要靠彼此，还是要靠别人，才可以完成你的使命跟你想要达到的目的。好啦，所以这些是我们目前，我要说目前，没有不是所有，我们是在有限的时间里面做的这件事情。现在 Sherry 要去上课了，所以要很快。所以这是我们目前有找到的一些意义，我相信应该还有更多。然后是让我觉得非常感动的地方。知道了这些故事，你再回去看，它不只是一个音乐剧，对，华丽鲜艳的颜色，然后大家都在那边哈哈，然后要听得懂英文才可以听得懂歌词的音乐剧。没有，它其实表达了很多东西，很符合现今当今社会，然后也是希望大家可以好好的想一想，然后看我们能不能做到更好的自己，让这个社会更美好。那这一部电影你们最喜欢哪一幕画面？哪一幕画面最让你觉得感动呢？欢迎留言告诉我们。那希望我们88演示朋友记得点赞分享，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接下来是我们的超级感谢时间，我们现在要来谢谢大家的超级留言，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也是需要大家的支持。在此，我们要先特别感谢的一群人有，第一个 Super Jeffrey 07，他写海贼粉路过，看来就是我们海贼王那支影片的留言了。再来就是孟志伟达通会计事务所，哦，这是一个广告不错哦，谢谢小孩超爱，谢谢你，我觉得应该是猎魔女团的。对，再来是 XX385460，可以讲鬼灭影评吗？鬼灭啊。好像可以。再来 XY0514，超喜欢你们的小彩蛋环节，或是一些不知道的小细节。哦，谢谢。我们真的花了很多时间在这上面，希望能够找到大家觉得有趣的东西。对，彩蛋真的超级花时间。其实幕后故事我发现更花时间。对啊，因为要翻很多资料。再来是狼虎凯洛斯。这个是因为是指名的。你好，他说超爱猎魔女团的，超级期待第2集可以出来。今天才知道超级留言会被念出来，我要抖内表示我超爱酱大叔。好不好？哦，好想要抱抱看米宝哦。还有香香的酱。这个酱不是香的。我没有什么味道吧？蛮香的吧？凯洛斯，你就多抖那一点就可以闻到了。什么意思？你想要干嘛？交给我，我把你卖掉。你要把我的衣服卖给人家。Floor Wrinkling Denzel 4859，感谢你的抖内。他留言很长一串，他说，相较于其他 YouTuber 做类似分享音乐彩蛋或纯粹跟风的影片，其实我更喜欢你们分享更多创作作品的幕后故事，了解创作者背后是如何辛苦艰难、不被认同、搞笑或快乐的事情。天哪，他有 get 到我们就是想要传达的东西。对，因为这些人真的，我觉得一个作品真的很难。
就是做出一个作品，它幕后真的是发生很多值得被大家知道的事情，可是一般人真的不会知道，你也不会特别去查。谢谢我们努力，我们要继续分享更多这些故事，让大家知道一个作品厉害。下面一位，感谢乔宝宝的抖内，他说超爱《猎魔女团》这部影片，真的等好久，好喜欢，真的是辛苦你们等那么久了，因为我们就是前阵子真的是超级忙，超级忙。然后我们有一度真的怀疑说，猎魔女团应该没有人看了，因为已经过那么久了。结果没有想到，我们做出来还是有人看。感谢你们，谢谢。下一个 Devosque，我很喜欢你们用心挖掘背后小故事彩蛋，大家都有做，更喜欢休息的时候可以坐下来听。哇，我发现很多人喜欢就是休息的时候把我们的影片当 podcast 在听，可是我的语速这么快，他们有办法听，我也觉得是蛮厉害的。我觉得因为我会把你拉慢。我说我一个人的时候呢，我一个人的时候就是啪啪啪啪啪，跟机关枪一样。他们就要重看。哦，这样不错。放慢。对。接下来是 Little Moon 7944。他说：“虚荣的我看到原来会念名字，立马送上超级感谢，谢谢你们一直坚持做巴拉巴拉研究室啊，好感动哦！我们也是为了你的虚荣心念出来的，请继续支持我们哦，继续虚荣下去。再来还有杨传孝说：谢谢，感谢你的抖内，我们也谢谢，感谢以上这些好朋友小宝辣们，对，谢谢大家，我们会继续往这个方向做。我跟有的时候会有自己的影片，所以有的时候我们会挑着感谢，但我们一起的话一定会一起。如果你没有听到，不要灰心，我们会在我们的影片一起的影片感谢大家。OK， 好，谢谢，拜拜，拜拜。